各位正贤，大家好！咱即马要来用台语来读经，先来读《心经》哦。发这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应亲发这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无明，也无无明心，乃至无老死，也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得也无得，亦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以发这波罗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妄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以发这波罗蜜多故，得阿耨多罗。阿妙三菩提，菩提发这波罗蜜多，四大心咒，四大明咒，四无上咒，四无等等咒，令度一切苦，心识不离，故说发这波罗蜜多咒。即说咒语，吉提吉提，波罗吉提，波罗僧吉提，菩提萨埵诃。各位正贤，大家好。最后的读的音有读吉提吉提，波罗吉提，波罗僧吉提，菩提萨埵诃。啊，咱正贤哪有人读？吉提吉提，波罗吉提，波罗僧吉提，菩提萨埵诃。吼，啊，第一种就是东三藏出佛经，东三藏出经去印度出佛经转来，啊翻出来就是咱今天读的这心经，咱今天读的心经就是东三藏出经转来翻译的，啊用迄阵咧讲的话就是台语啊。台语就像咱今日读经用台语咧读安尼，所以读到吉地吉地，菠萝吉地，菠萝精吉地，菩提萨埵，啊有读到吉地吉地，菠萝吉地，菠萝精吉地，嘿，菩提萨埵，迄就是无同款的版本啊，所以无同时代的无同款的法师翻译的佛经啊，啊都四五种的，啊用无同款的字啊，哦，外国人翻译的叫咱。东三宗哦，三宗法师翻译的无相像，用的字无同款，读出来音也无同款，安尼啦吼。哎，好，各位前人大家好，即马来读哦。爱上读经版这个哦，有孔子讲的上这本大本的啊。哦，即马要来读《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回天，弥勒坐罗
灵山地，莲花印净可三心，六在中原三星地，在井四川红头心，天津修完挂性河，南海十几点心兵，分雷静开无机破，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间中华庙，有缘性教归上仙，莲花罗庙水玉山，修完莲花在古东，南北两极莲宗寺，文员古迹在中央，罗庙江下通天桥，无影山前对合渡，生日要向归家去，思念东来弥勒经，用心思念佛来求，得到金莲去朝圣，悉吉西来得永住，永离点穴化成金，每日至心常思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向成佛勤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又听舍人胡说话，若选一马两无心，若庙干下今天就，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青草多下世，五方烈仙下莲宫，各方神风来对合，报书灵童查得清，三观在地图彼主，下罪天泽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清净文波及地神，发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天领三十六万众，五百灵官跟随天，辅助弥勒行大道，保佑香儿得安宁，北方尽母为众水，清莲弘法显神通，下地坐起下日月，头顶新罗七宝星，威震八方为水秀，肃清诸恶挂甲兵，大救万人将义路，飞光落地化为尘，四海灵王来助贺，国家祥云去定空，十方天兵护佛教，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三阳弥勒尊，无王克灵驾下生，修复南阳归正宗，往来坐下真言咒，翻下东来大藏经，今日插入上持念，诚心不敢来敬心，持念一遍心通大，持念两遍得超心，持念三遍心鬼怕，梦量邪魔化为尘，修持劫罪顺路行，念起真言归佛灵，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九首，
好，各位天兄大家好，今晚要来读《碧浩经》，天地上浩浩众生，一个浩二全家安，孝顺灵星，孝顺主，孝顺主地一灵贤，孝是人道第一步。孝子下世则为先，自古忠臣得孝子，君选贤臣居孝廉，尽心竭力孝父母，孝道不作感谢情，孝道贵在心中孝，孝亲亲切莫回言，孝乎人间不惜孝，回心复孝天理还，诸事不顺因不孝，怎知孝灵感动天，孝道贵顺无下妙，孝顺不分女强男，福禄皆由孝而得，天将孝子令眼观，人人得可孝父母，孝敬父母如敬天，孝子口内有孝语，孝父面上带孝颜。功德上天灵尽孝，由乐孝来由乐贤，汝弟宿命先学孝，三种四德孝在前，孝在乡党人亲近，孝在家中大孝官，孝子方人就款孝，孝化风俗人品端，生前孝子声价贵，死后孝子万古传，世事唯有孝历代，孝灵感动地合天，孝经孝文化孝范，孝父孝母孝祖先，父母生子愿为孝，名孝就是好儿男，为人能把父母孝，下辈孝子照样还，当上父母不知孝，不孝受穷莫怨天，孝子面带太和尚，日孝出地自然安，今在应孝不知孝，亲事知孝就会难。孝在心，孝不在貌，孝贵实行不在言，孝子治家全家乐，孝子治国万民安，我国孝奉应该因孝，一孝即是太平年，令孝不在贫和富，身体清心是孝男，兄弟和睦即为孝，阴阳两字把孝传，孝长难处见真孝，孝养满面生亲缘，父母相传正义孝，孝思观看亲影单，赶紧后来光阴快，亲友五孝孝有天，生前为孝方为孝，死后尽孝多方言，孝顺全家孝是宝，孝成温和孝味甘，娘哥贵如上帝孝，何阿宽博孝亲缘，为人若是不知孝，不如禽兽是可怜。必兴万先孝为首，当知孝字是根源，念佛行善也是孝。
孝敬魂力超九天，代代孝父，代代孝，孝义无穷，孝无边，诸天故故不离孝，离孝人伦颠倒颠，两地十遍千歌孝，两地八遍万孝传，千遍万遍常常念，孝在天南必孝天。好，这年好哈，那要吃茶，该吃茶啊。好，感恩啊。各位前贤，大家好。今嘛就要来谈《道之宗旨》敬天地，礼神明，爱国忠士，尊品重礼，孝父表，重师尊，信朋友，和乡邻，解惑扬善，感明五伦八德，遣发五教圣人之二志，发尊师为公常之鼓励，洗心定路，照计受真，恢复本性之自然，启发良知良能之至善，毅力立人，毅达达人，满世界为清平，化人心为良善，毅世界为大同，礼分大同天，在道之行也，天下为公，专贤以能，刚信受慕，何人不得亲其亲，不得助其助，树怒有所将，众有所用，幼有所长，官宦孤独非直者，该有所用，男有分，女有归，恶其其地呀，不必壮于己，力恶其不出于心呀，不必为己，是故无必而不听，得切乱切而不作，故为何而不变，是为大同。好，各位前贤，大家好，今晚要来谈《太上清净经》，若观我大德无形，性欲天地，大德无情，运行日月，大道无明，中庸万物，我不知其名，中明月道，无道者，有清有浊，有动有静，天清地浊，天动地静，男清女浊，男动女静，感分流末，二生万物，清者独之源，动者静之基，人灵相清净，天地色界非，夫人心好清，二心了治，人心好静，二欲见治，相灵见其欲，日心自静，定其心，日心自清，自然了欲不生，三足消灭，所以不灵者，为心未定，欲未欠也，灵欠之者，内观其心，心无其心，为观其行，行无其行，
观观其物，物无其物，三者其无，非见亦空，观空亦空，空无所空，所空其无，无无亦无，无无其无，三言相即，即无所即，若即令心，若即不生，即是真经。真相性物，真相即性，相应相近，相清净矣。如此清净，渐入真道，必入真道，名为彼道。虽名彼道，实无所得，为化众生。名为彼道，令我之者可传圣道。若闻佛，上师无经，下师好经。上得不得，下得即得。即得之者，分明道得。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唯有妄心。既有妄心，即经其神；既经其神，即着万物；既着万物，即生贪求；既生贪求，即是烦恼；烦恼妄想，由苦生心，变作毒药，流浪生死。上沉苦海，应是真道，真相之道，我者自得，彼我道者，上清净矣。好，各位真人，大家好啊，吃茶，吃茶咧啊。感恩，感恩啊。好，各位青年，大家好，今晚要来读《自主持家德言》，礼明节气，洒扫净土，孝瑞威正洁，气氛变色，观色门户，必清除检点，必着一观。东书来处不离，万事万里，平凉不烈为根，以苗以丢苗，无林卡以骨折，诸方必须强弱，宴客切勿留恋，去苦即离结，换好性金玉。因习俗之精，凡所如珍馐，佛行化恶，不无良田，三果六宝，是阴道之门，被你切掉，回归本之后，当复不良准备，切切切忌严重。多中随愿，世俗不可不行；诸孙随无，经书不可不通；其心不其强迫，教主要有义风；莫贪意外之财，莫应过量之酒。以见晓莫明，无障烦疑，见穷苦亲邻，自家温顺，克服成家，立无求天，论祥乖顺，立见消亡，听地学习，受分多润化。
中游内月，日发烧受炎，幸福缘，乖困弱，起是丈夫，丈主宰，不富庙，不行人主，嫁入叠家世，无色重贫，娶妻求淑女，不嫁何念，见富贵，日生俭用者，最可喜，有贫穷，自作骄傲者，见莫信，其家在经上，上积中中，处世皆多言，言多必失，不是势力，而令得孤寒，无贪口福，而自杀清贫，乖僻自私，悔恶必多，悔悔自甘，家道难行。恶劣恶笑，久必受其罪，佛自我行，直接可相依，亲听法缘，安知非人之亲属，当今乃三思，人事上真，人知非我之不是，是平心暗笑，是非无量，受因莫无，凡事当留意地，不离不离以待恶，人有其情，不可行道即心，人有何患，不可行其行心，先欲人见，不是真仙，恶向人知，便是大恶，见识而起淫心，报在邪路，立愿而用暗箭，何言诸孙，家门何顺，虽养孙不嫁，亦有遗官，不可杂玩，则农夫无疑，注定自乐，读书自在圣贤，为官心存君国，修分安宁，顺时敬天，为人欲富，处何金言，诸辟罗书，诸诸地家辟言中。哦，各位家人大家好哦，安尼待遇的吼，啊，即马读这个三字经的较久的时间吼，啊，那欠了该休一下，啊，要食茶的，来食茶休一下，食茶。诶，好好好。三字经较长，爱读较久啦吼。啊，咱准备一下。各位前人，大家好哈！啊，那像讲三字读了，就甲四字咧开咧，啊换一个气咧，三字读了就甲四字咧开咧，啊换一个气安尼，哦，哟哟，啊你家练练咯，气足顺的安尼足好，哦，啊气愈顺愈长，啊就愈长会笑安尼，哦安尼感恩啊。好，各位前人，大家好。今嘛讲要来学三字经啊，啊读的时阵爱读到三字经，人之初，性本善，性相之君，色相远，故不教，性乃迁，教之道，贵以专。色明了，色清楚，四不杀，断其父，道厌三，忧以风，教我主，灵不容。
用佛教不知个教佛言书之等诸佛法会所以有佛法若何为若佛道不相持人佛法不第一为人主奉小时亲属有十礼仪向求灵灵魂色好以亲所动机永数水东灵永礼第一要以先机好地无见闻地无所色无闻一二十十二百十二千千二万三载教天地人三公教人月星三公教君臣义父子亲夫妇顺月春夏月秋冬处暑时云不穷月南北月西东处暑风定河中月水火木金土处五行分河数十干者家之贵十二支主之害佛弘道日所点佛切道当中款切道下混乱结我中华在东北佛江河佛怀者出书读最之记佛大华相形形出我格三字名佛树龙佛光香出树名国之良佛人义礼地行出我想佛将文地所生有佛目出地佛见罪恶有中福有鸟兽诸动物灵会所得良宿灭书籍诸六国人所失马流扬皆遣死诸六国人所属佛悉诺佛爱苦爱恶欲七情苦清七红十一劫诸五劫莫多劫生苦甘极心寒诸五味口所含尖椒香极清秀诸五秀必所秀头土劫莫色金是有德乃佛音佛平常佛持戒殊胜以调歇各静坐无二心心二度度二顺度度顺自现经乃修作人之轮无助因无助长天接有地接将将有数有无平君接平神接将初十一人所藏当顺数物会会三祖吹大霄公自书摩我学将黑格下约束所
高粱叶金木铺，回书合林强尊，地色字张说文，有歌文大小段，地土记不可乱，若讲合苦机还，但落算令地缘，缘分无时间有，相分过连故作非合家，必有错相合中，地书书论语家，地十篇君地主地善言，明主家七天记，安德铁说人意，作中央乃空气，永不偏，永不逆，作大合乃静处，自修者自平地，素书学好经通，如六经四科通，四书页列春秋，何出何六经中江游，游连山，游归藏，游九月三月上，游边磨，游困渴，游西陵苏西河，我就公作就礼，杜六官尊地配，大小大祝礼毕，是圣言礼乐毕，外国风外雅雄，何素兮东风迎，西季亡春秋作，不可变一线恶，三团结有公勇，有责席有高粱，天气明，风佛祖转机要，必须书我主家，有顺勇文中主，一诺中应主风，佛祖祖何世界，地中主祖地龙，地方地二三五地上世，同有无二二地，相一顺二心性世，下有物相有空，有文物清三红，阿团阿团主阿天下树别在，天下下风幻他，国何乡落玉的在，自丢亡旧武王是独丢，不得在最相救，旧得多风光对，天干戈上有水，是春秋将见国，我把将七将春平津市西天平宽宜社托汉经各作经汉业田季号平红梦传公务厅为东汉树别连将一天为宿我金汉定二三国七两金宋杰杰牛天行为南条多兵陵不管为文东西富文州一个节在治水一托物不在还七通俗东哥座七里书祖水乱，创国基，二十环，
三别在，两别之国内在，两同尽，一派休，情我待，待悠悠，两双影，悄悄现，十八关，南北分，有一金，在清地，远别音，绝双舍，以多功。朝天台，有十月，各作会，爱作天，各大名，何鸿武，多金鼎，大星座，天燕厅，十六世，至藏经，宽严寺，孝如林，李通顺，新奇魂。清世宗，定经明，净树风，辟大定，有空容，立天家，银安府，地石科，德含干，变乱气，西营化，妖多辟，东宫后，传统玉，环幽地。观清灭，灭明清，国内地势，立宪法，建民国，国金树，专在主，在地乱，地行水，树水还，福有处，书记一，汉书二，条汉三，国之树。兼正经，参空干，读书者，可食乐，通古今，若沉默，孝而上，亲而为，教以书，授以书，色香味，书行朴，古圣人，上勤学，调中令。学罗伦，必记书，学请勤，天无变，下节改，必无书，请提变，求贤良，追次过，必不教，助勤苦，如龙吟，如应雪，家虽贫。黑骨砖，如虎心，如挂角，心虽柔，犹可作所诺转。二十七，四法本，读书书籍，第几诺，有会题，逆消心，以多书，欲量何，八十二。对大行，回头书，必记行，用清音，逆消心，以立志，行八岁，令应师，必七岁，令父己，必应我，人清己，逆有黑，东好之，错文机。令遍无情，下得温；令应允，必如主；请从命，逆男主；当主敬，当留岸；当七岁，必心动；得正如，必随游；心依书，逆游学。见义地，有为者，欲极乐欲施；见修也，皆修行。故不惑，则为人。谈恶事，空量力；人不惑，不如佛。有义惑，壮义行。上必观，下必明。用灵心，建护庙，公义节，
如意宝殿为主，金满盈我教主，为一金勤有功，地无益盖自在，以便利三如金将。一年哦，九十多岁啊，八十多岁啊，大家哦，都认真、都用心、都诚心诚意来读经。咱今仔日有一点点啊功德哦，要来回向咱的七世父母。咱今仔日用心、诚心、专心、认真读经，有一点啊功德要来回向咱的七世父母、七世师长啊，回向咱的远亲祭祖。培养咱家己本人，会当身体拢健康，拢会当来读经，啊有功德拢会当回向，安尼大家拢足欢喜。吼，啊然后病苦会减轻，啊心情会平静，心无贪恋，意无颠倒，如入禅定，安尼大家清清净净，足感恩的，足好个，安尼谢谢哦，哦感恩感恩，诶谢谢谢谢，就比。前年八十多岁、九十多岁啊，坐尾到几点钟安尼读经哦？哦，感恩慈悲，感恩天恩师德，感恩感恩老前人慈悲，感恩前人慈悲，感恩点灯师慈悲，感恩前人慈悲。